詩篇卷2第69篇，求助的禱告。大衛嘅詩交與伶長，調用百合花。神啊，求你救我，因為眾水要淹沒我。我陷在深淤泥中，沒有立腳之地。我到了深水中，大水漫過我身。我因呼求困乏，喉嚨發乾。我因等候神，眼睛失明。無故恨我的，比我頭髮還多。無理與我為仇敵，要把我剪除的，甚為強盛。我沒有搶奪的，要叫我償還。神啊，我的愚昧你原知道，我的罪愆不能隱瞞。萬軍的主耶和華啊，求你叫那等候你的，不要因我蒙羞。以色列的神啊，求你叫那尋求你的，不要因我受辱。因我為你的緣故受了辱罵，滿面羞愧。我的弟兄看我為外路人，我的同胞看我為外邦人。因我為你的殿心裏焦急，如同火燒，並且辱罵你人的辱罵都落在我身上。我哭泣，以禁食刻苦我心，這倒算為我的羞辱。我拿麻布當衣裳，就成了他們的笑談。坐在城門口的談論我，酒徒也以我為歌曲。但我在悅納的時候向你耶和華祈禱。神啊，求你按你豐盛的慈愛，憑你拯救的誠實應允我。求你搭救我出離淤泥，不叫我陷在其中。求你使我脫離那些恨我的人，使我出離深水。求你不容大水漫過我，不容深淵吞滅我，不容坑坎在我以上合口。耶和華，求你應允我，因為你的慈愛本為美好。求你按你豐盛的慈悲回轉眷顧我，不要掩面不顧你的僕人。我是在急難之中，求你速速地應允我，求你親近我，救贖我，求你因我的仇敵把我贖回。你知道我受的辱罵、欺凌、羞辱，我的敵人都在你面前，辱罵傷破了我的心，我又滿了憂愁。我指望有人體恤，卻沒有一個；我指望有人安慰，卻找不着一個。他們拿苦膽給我當食物，我渴了，他們拿醋給我喝。願他們的筵席在他們面前變為網羅，在他們平安的時候變為譏喊。願他們的眼睛昏蒙，不得看見。願你使他們的腰常常顫抖。求你將你的惱恨倒在他們身上，叫你的烈怒追上他們。願他們的住處變為荒場，願他們的帳棚無人居住。因為你所擊打的，他們就逼迫；你所擊傷的，他們戲說他的愁苦。願你在他們的罪上加罪，不容他們在你面前稱義。願他們從生命冊上被塗抹，不得記錄在義人之中。但我是困苦憂傷的，神啊，願你的救恩將我安置在高處。我要以詩歌讚美神的名，以感謝稱他為大。這便叫耶和華喜悅，勝似獻牛，或是獻有角有蹄的公牛。謙卑的人看見了就喜樂，尋求神的人，願你們的心蘇醒，因為耶和華聽了窮乏人，不藐視被囚的人。願天和地、洋海和其中一切的動物都讚美他，因為神要拯救錫安，建造猶大的城邑。他的民要在那裏居住，得以為業。他僕人的後裔要承受為業，受他名的人要住在其中。